我还以为你说拿学生过期学生证想打折之类的。白痴啊，好可怕哦！约捷运站出口走出来，多刷一次悠游卡，这个好难盖哦！多刷一次悠游卡要怎么盖？没有，我要解释一下。那时候跟喵哈他们去吃饭，他们约在 A， 比如说 A 出口，对不对？就看了一下地图 ，A 出口在那个捷运站的另外一边，可是他没有路可以去，只能刷走过去。我就刷出去了，然后喵哈跟我讲说在另外一边，我再刷一次回来。好难，这个真的很难哎、欸！逼逼两声有没有？逼两次，马上提醒到直接穿越铁轨。对不起，陈妈，马上歪了。这真的没办法，这很难。这太难了。哦哟！哦，他们好开心哦。是不是这样子平交道啊？照样穿越平交道，哎、欸，你怎么把他杀死哦？我想做啊。你再放个铁轨就好了，不，框子就好了。没良心有没有？这就是那种孩子王，要把别人踢下去了。对，小屁孩有没有？出轨了，出轨了，巧克力出轨了，出轨了，出轨了！天哪，没注意接走过去。哎呦，这千万别啊！难怪没有好好盖成这样。啊。直接走过去，平交道都已经放下来了。这个不是要出去玩吧？根本就是想上天堂吧？对啊，这就差一台车了。去天堂玩国一日游。对啊，我又猜。我亏你了，亏你还在这上。哎、欸，我还活着、欸，活下来啊！我还活着、欸，原来是误会啊！太霸气了，捷运变到火车可以啊？没事。不要乱闯到平交道，很危险、啊。太可怕了，这太可怕了，这真的太可怕。没带浴巾只能用旧衣擦。哎、欸，好像有，我相信这个很多人都会有吧？有些饭店用浴巾啊，对，然后有些饭店没有浴巾，我记得我也有过哦。然后到了那一家，特别是什么民宿或是什么之类的，对，然后就到了之后才发现，哎、欸，我也没带浴巾呢、欸，结果只能用當天的衣服換下來的衣服。等一下，我觉得重点是这谁盖的？真的是什么东西？对啊，这个不知道，这个人洗完身体也太湿了吧？这个风格可能是小鸡无法理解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棒棒是什么？他那是什么？不是卫生棉条啦，哦，浴巾没有浴巾。对，然后他用那个衣服擦，所以衣服都湿掉了。这个。确实后面有一个这吉祥物啊。刚刚红色斧头什么东西？我不知道啊，这边有一个这个、啊后面有一个，这里后面有一个这个啊，你在多此一举这个啊？对啊，哎、欸，太行了，有没有？你杀错人了吧？斧头了吧？哦，小鸡，你为什么盖这东西？就时间太多没，叫你不要歪哈，就不要多此一举哦。嗯、把我看到的都猜出来了，什么东西啊？为什么你一拳你会盖哦？我有看过影片好不好？为什么他会盖？我刚刚也想问这个。哎、欸，这个头我还仔细想，他的头到底是红色还是黑色？没有，是人不是黑的，人整个是红的。我不知道，整个是红的，那跟我无关。到底是要怎么样才会被红色斧头插手看到全部出一、欸？我猜的好像哦。我完全不想认真干、欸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红色被红色包围。哎呀，你有新创意了！哇，新创意个头啦！盖出新格局有没有？进化了。这是电影情节。哇，还有好这个哪里不像气了？好有情节啊！这好像什么片名哦？没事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下一个。来了来了，这个是什么？有政治味道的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欸、这我那时候从那个要搭船回来有没有？结果我因为我真的不知道要去国内线还是国际线，我就去问那边的海关，然后我就走往国际线。海关怎么说？哎、欸，这个不好讲，但是我往国际线那边走。那你有搭成功吗？有。政治味好重哦！对啊，我觉得现在真的母汤哎、欸。对啊，对不起，我先承认，这是不从我开始歪的。没有，我觉得你猜的还不错啊。对啊。嗯，
这个猜的好好那个、哦，为什么中国就不是我国？好故意问有没有？不理解，不理解。蛋真、欸、那个鸡生好多蛋啊！对，好多蛋哦，好多蛋哦，生各种蛋啊！这好像是说什么飞到了大陆，中华民国才是唯一的中国。中华，这个政治味太重了，要被太重了，要被反省了。哦，我盖完地图之后完全不想盖后面的、欸。你的台湾也太直了吧？可是在家的话，它就很大了、欸。我们要快问快答，你喜欢的国家是哪个国家？有没有要打的？没有人要打、欸。日本，日本，日本。你们最喜欢的国家是哪个国家？日本，快答。台湾。最喜欢看他们的影片，跟爱情有关的，或是动作的。动漫啊哈，哎，嗯哼，嗯，最近很热，东京也很热，位置也很热。我突然有配音器，坐错飞机到其他地方，到其他地方直接，其他地方，其他地方，你好会猜哦。也是因为他还没有抵达，有没有？随时有可能会歪向世界各地，还蛮容易理解。对对对，其他地方，对其他地方。你要去台湾或是其他地方吗？还没有了，飞机已经没有办法，没有台湾了，都是我不讲了。结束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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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结束了。去看一下那个会不会真的爆破？好，走走走走走，你在哪里？好，在哪里？在哪里？我也不知道哎，要找一下。隔壁，隔壁是空的。哎呀，我找到，找到了。TP 一下 ，TP 一下。要嗨喽，嗨起来喽！要嗨喽，要嗨喽！电铃要爆炸啦！自行点上嘛！哇，电铃要爆炸喽！电铃要爆炸喽！隔壁作品是谁呢？哇，飞起来了，飞起来了，飞起来了！快快快，宕机啊！好炸，好炸哦！哎，威力好强大！哇，我的头还在。哎、欸，我的电铃还在，我的电铃还在，我的拖汤，我的海关直接爆炸了。下一题了，下一题。海关大爆炸、欸那個、先道歉，先道歉好不好？我先为祖国道歉好不好？我很爱我的祖国。先不要封杀我。这个听不明白。他们没看新闻，他们不会懂。小朋友不看新闻，不明白。小朋友不看新闻，不会懂。可以偷偷去一下厕所？不行。为什么？三秒钟就好了，三秒钟。一二三，结束。哎、欸，延长时间到十秒吧。小朋友连理都想理他。去去，不要在这里多说一言了。去去。你们觉得我那个机票还是很猛的？哎、欸，真的，那个机票真的很扯、欸，花几天啊？就是你是当场就是重办呢、啊？重办那个可以当场改哦。没有没有没有，还有提早发现。对啊，因为我记得那要那应该要几个工作天呢、啊？护照就是差不多一个礼拜，然后因为那时候好像时间还不够一个礼拜。讲到护照的事情，我有到机场才发现我到忘记带护照。就赶快请求那护照人，拜托快一点给我。说好好，我记得不是护照可以现场办，不行吧，没有办法现场办，没有办法现场拿。除非你是一些那个高官，除非你是护照丢掉，然后要回台湾，护照不见了，然后可以在什么办事处临时办一个什么证明，那个都很麻烦啊。那你们还要再玩什么八七的？你还要继续八七啊？还有什么霸气的？有的、啊，还有什么霸气？小屁孩时代做过最霸气的事，我们好像有类似的。我们好像有国中时代做过，那就是最霸气的时代了。是最霸气吗？不是最龌龊、最下流之类的吗？好像也跟霸气没有关系。都很棒啊，就像观众一样，多棒啊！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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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哇耶、yeah. 欸！真的太棒了，耶、yeah. ！
是五个最八七。喵哈不是很多题目，口袋名单，嗯、口袋名单再来啊、哦。是有啦，但是不是八七的。你这样看啊，口袋名单，你有没有觉得上礼拜的神殿神水，上个月的神殿神水，很快就打发两集了？而且那其实也很霸气。排队排队买过什么样的东西？好像有过，有过了，有过，有过。那好像有对，还是要那个排队买鸡排吗？迷信有吗？宗教信仰有过，宗教迷信跟信仰好像不太一样。对啊。哦，迷信是例如说抖脚会穷，迷信哦，或者是手指月亮，哎、欸，不止抖脚会穷，抖内也会穷，抖内真的会穷，抖内很穷，这不是迷信，这是还是那个神棍帮你晋升之类的哦，阴阳调和之类的，双修，我刚刚在想那个怎么说，反正好抖，没有啊，阴阳调和，对对对。他们都在讲说什么父亲节的八七礼物，结果盖出来都是刮胡刀，怎么办？那怎么办？至少还有礼物啊！我还以为是没有礼物啊。电动刮胡刀有没有？然后跟爸爸讲一次父亲节快乐之类而已。对，带爸爸出去吃顿饭有没有？对，吃顿饭，爸爸就送刮胡刀、啊。最后还是爸爸付钱，不然就是说声爸，我回来了，爸，我爱你。哎、欸，会讲爸我爱你，我觉得你已经赢了。我觉得会很勇，哎、欸，我还没讲过啊。没有，收回来，收回来，收回来。我一直没勇气讲，好吗？哎、欸，讲这句可是很难、欸。对啊，我觉得你敢，我觉得女生可能比较容易讲，男生应该很难直接跟这样真的跟老爸讲吧？对啊，不会，我会跟我爸讲、欸。哎，哇，哇，你赢了，你八爪鱼都躺过，当然赢了。果然比较每次做梦就这样，每次八爪鱼结束又回家说：“爸，我好爱你。”通常跟爸说的都是连着靠字，就是那个牛啊、哦、靠 C O W， 就是爸爸喝牛奶的意思。哦、对，真的假的？不然就是靠什么？所以你们真的要跟爸爸有关哦。几次爸爸的话，希望说出你跟爸爸最有印象的事情吗？最好笑的事情，感觉超难想，啊、超容易，超难想啊，好难想哦，哇，好多哦。对啊，你们都没有是不是，我觉得会盖超级久。真的，你们爸爸都没有，你们都没有跟爸爸相处，是不是？我都是跟妈妈相处。这个应该没有吧？应该有吧？应该可以吧？就你觉得你跟爸爸相处觉得最有趣的事情。好不好？最有趣，庆祝八八节快乐。嗯，还是要反过来。假如我当爸爸，我想要对小孩说：“哎呦，那我要怎么办？那我要怎么办？假如你当修爸，那我要怎么办？嘿，想象一下，想象一下，假设你是爸爸，想象长出来嘛，你有幻肢，想象长出来。我们也会想象妈妈怎样啊？你可以想象一下。”爸爸对你多么的辛劳，养你养那么大，你连想象一下都不行。断麦，超断的，敏感字被调掉了、啊。不要他爸都谴责我，关键字都不见了。哎、欸，我觉得那个跟爸爸相处比较好一点，每个人都有爸爸吧，对不对？B圈有吗？想象变成爸爸，有了，我有爸爸了。为什么你不讲话？没有，我在听你们讲话。所以要想象还是？你跟爸爸发生过的有趣事情，好不好？啊，有趣哦，其实有趣很难举例耶。对啊，你觉得有趣就好。你觉得有趣就好了。可是我觉得不有趣。比如说，你到什么十五岁、二十岁还跟爸爸洗澡啊之类的。哇，我哇，哇塞！我记得好像有一个女明星，好像有这样讲过，对不对？之前好像有一个日本综艺节目有做过、啊，不是很多日本女生都到很大还跟那个嘛爸爸洗澡。对啊，什么十五岁还在跟爸爸洗澡？对啊，嗯，他们觉得文化不同，对啊，然后就很热、啊，他们觉得好像蛮东京很热，并不会，那是你家的事，有没有类似的？如果你不是觉得有趣或感动的，也可以，好不好？感动，好难哦！我也觉得你们这些没有父爱的家伙，对啊，你爸爸买东西给你吃就算了，这个。所以感动也可以嘛？对，感动也可以。
这样可以吗？切洋葱。好爸爸在面前切洋葱。好来啦。爸爸煮饭有限制字数吗？没有没有，感动不限字数。对对，父亲的敬仰有如滔滔江水连绵不绝。一首有趣感动。要写有趣的呢，有趣的感觉就是自己觉得有趣而已。对啊。完蛋了，我没有父爱。别人不一定会理解那种有趣。感动好了。算了，出这个好的。感动或有趣嘛，好。对。哎、欸，这个还好。我觉得我这个题目应该不会歪吧。哎、啊。